对答。说明，请听语音播出的一个问句或直述句后。I should dial for Robert. Welcome party be held. Question 13. Tell me which number I should dial for Rob. Question 12. Can you tell me which number I... 12. 这有点早了。老师的第二大题，这个不应该。现在开始第二大题。哦，第二大题。Question 11. 11, 诶。所以老师第一大题是不是还有七八九十？对哈。Question 12. Can you tell me which number I should dial for Robert? 第一大题。一，图片理解。For question 5, please look at picture 5. 5, 上次呢讲到 5. Question 5. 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 about what is happening in this... Two men trying to stop the other man. For question 6, please look at picture 6. About stuff is paper. B. Kitchen waste makes up 30% of the recycle. This is what? Mistake. Decision 2. 1. 图片理解。第一部分单数。Then, and my baby was crying loudly. I didn't hear the... Question. What was happening when...For question 4, you'll listen. I do like sports. I am, I guess. What sports do you play? A team in high school. Did the champ? Question. Which prize did the man's team win in 2019? Sample question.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 about the man in the picture? A. The rock singer is recording. For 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 about the locations of the building? Directly opposite the department store. 好，这个 opposite 呢 ，opposite， 它有一个字叫做 oppose， 动词 oppose。所以这个 POSE,POS 的这个部分呢其实是 position, 从位置来、哦、从这个位置。然后 OP,OB 都是相反的意思。它有动作也有相反，所以 object 就有反对。哦、老师把这样的、哦、我说相反就是反对 ,object, I object to, 然后 oppose,B 跟 P 呢是同字音、哦、老师都想到这个单字都跟你讲，那所以呢 ，opposite 它是用来 it 做形容词字尾。C. These buildings are along the street. D. The bus stop is next to the bookstore. 4. Question 7. Please look at picture 7. 好，我们呢，大家Question 7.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 about the people in the park? A. The man under the tree is listening to music. B. Two kids are playing around the bench. C. There is a fountain in the park. D. People are having fun in the park. 好 Jenny There's a fountain. 好，所以我们它正确哦哈。第一个字 fountain 是 f-o-u-n， 啊，七 found 其实当它做动词是 found， found 是有一个基础，
然后再 tin 是 T-A-I-N， 所以 tin 它是有内容的意思。好，老师之所以这样讲呢，其实是要有意的，就是说我们实际上听到的时候，我们实际在讲 fountain， 它叫喷泉哈、哦，喷泉的原因是，所以 fountain water 呢叫那个，其实这个是从罗马时代，罗马最令人的，就是那个艺术这个建筑的成就，他们除了建筑那个很大型的宫殿哈，罗马在2000多年前，所以他们到处都有自来喷泉。那喷泉呢是到意大利去的时候，就是它其实都是。在街头大就是有喷泉，因为他们在2000多年，他们就懂得从隔壁的高山，然后引用挖那个渠道，然后利用虹吸的水往下流的道理，一直到城市里面，所以他们到处城市里面都有那个泉水。因为你要保持这个水一些人畅通不动，一定要让它有流动。所以 found 它是有一个扎实的基础，因为你那个如果你没有把它建得很好的话，那个容易被泥沙塞住那个管道。他们的那种所谓的那个城市的自来水系统在当时就建好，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大的文明哦。Fountain 这个叫 ten 是有内容的，所以这样记起来就知道 found 是扎实的一个基础，所以我们的基础叫做 foundation， 础石叫 foundation stone。那除了从 found 这个动词可以用的之外，所以 d 是动词字尾，然后 found 跟 t i n 他们取一个字。好，所以你就叫 fountain。好，所以那第一说的要 having fun， 所以很好。那其他的都有一点点怪。所以第一个，他其实做这个男生在做这个女生的动作。第二个 B 呢，他们在 around the bench， 哇，没有 bench， 所以这个部分好。Thank you， 非常好。For question 8， please look at picture 8。好，Question 8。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 about the family tree? 因为它这里 family tree 哦，你在看的时候就是要去注意那个听那个同辈的这个部分。A 名字 Jack and Amy are Cindy's uncle and aunt. B George is the son of Terry and Amanda. C Terry's daughter is Amy's sister. D Amanda's parents.Are George's grandparents? 好，我只能做这样笔记，因为它速度这样。你觉得听看得懂吗 ？A 是说 Cindy 是他的，我 A 一直讲到。Oh, of Terry and Amanda. A. Jack and Amy are Cindy's uncle and aunt. B. George is the son of Terry and Amanda. C. Terry's daughter is Amy's sister. D. Amanda's parents are George's grandparents. Amy's daughter is there too. 所以 D 是对的，然后 A 是正确的。好，我们先熟悉这个，然后等一下再来复诵。For question 9, please look at picture 9. Question 9. 好，这个部分呢，就是他心里想，这大概没有什么，除非我们对他讲的这些中文的职业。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这个部分呢，我觉得应该是属于商人。Following are true about the girl's dream jobs. A. She'd like to work in a hospital. B. She hopes to become a businesswoman. C. She wants to be a school teacher. D. She dreams of being a ballet dancer. 好，芭蕾叫 ballet， 好，那因为一在字尾呢，在法语的字尾都不发音，所以他念 ballet， 那个 e 呢会稍微一点 ballet dancer， 芭蕾舞蹈 b a l l e d ballet， 好，所以你说那个 a 是对的，还有 b 对，好。那因为 teacher 呢，这里并没有解释到，然后 d 的 ballet dancer 也没有解释到。好，接下来我们请。For question 10. Food most likely give rise. 所以
这中间的空格就是希望同学能看啊，这里有一个字 allergic， 这个字呢我们先知道一下它的字的结构啊、哦，叫 allergy。那如果我这样讲的话，其实我就跟一般老师没什么差别，我只是告诉你动物名字。所以这个句子呢，它其实是 all 的意思。第一个是全部，好、哦，全部。然后这个 allergy 呢，它有 lurch 这个字就是激烈的意思。好，所以你对什么东西身体都很激烈的。那 allergic， 那还有个字呢，就是警觉就是。你情形你会有紧绷警觉，叫 alert，A-L-E-R-T。所以各位同学们看到 allergy 这个字，因为它是 alert 这个字是警觉。你一直对 alert to somebody 哈 ，alert to 他对什么什么是一直有那种非常高度的警戒心，叫 alert。好，这个叫警告，叫 alert，be alert to。所以allergy 这个个人 ler 是紧绷激烈的意思、哦、allergy 所以 all、哦、所以它的形容词 allergic allergy 叫做过敏其实是一种高度的反应、哦、好叫 reaction 就是过敏的反应 allergic reaction 好所以这里有你要其实要小心一点就是在这个时候就一定要开始先画不然的话会有一些困难就是在当下反应是有困难的、哦、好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对这个所以你现在都事先知道有这些题因为题型能够画的人有一天总是会被你看完、哦、就是我们看到第一个是牛奶 milk 它占最大宗 eggs、哦就是往下来，在 nuts 就是坚果类，那也还据说报告说，就因为特别是外国小孩子哈、哦，因为坚果呢是在森林当中常常会捡拾到，就是从树上掉下来他们的那个硬壳的部分，把它硬壳，那就其实它的那个就是子叶啊，就是那个最营养的部分，所以通常自古以来都一直都是一些家庭的一些副食品哦，因为它在森林里面就常常找得到。好，所以就叫 nuts， 坚果类就是讲开心果啊，然后呢，核桃啊，哈，好，再 fish 是鱼，应该不是找我吧？哦，应该不是，在聊天。好，接再来就是 fish， 再来是 shellfish， 这个就是 shellfish， 我们就是那个海产，哈、哦，就是海产应该就是。中文现在讲 shellfish 就是硬壳类、甲壳类的海生物哈、哦，甲壳类。好，甲壳是这个线吗？好，还是这个甲壳类的叫做 shellfish， 它其实甲壳类不含鱼哈、哦，它其实是海中的因为他们为了避免被抓，因为它的动作比较缓慢，很不容易被吃掉，所以他们都会有一些硬壳，像虾、螃蟹，哦、那个鹅啊、蛤蟆呢，就是叫 shellfish， 叫 wheat 是小麦，啊、所以趁这机会呢，同学认识了各种食物的来源，那叫 others、哦、好，这样子我知道我们是。Please look at picture 10. Question 10. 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foods are least likely to give rise to allergic reaction?好，它这里有一个 give rise， 就是引起，给它一个整个 rise 是全部都是起发生的意思 ，rise 有发生的意思，所以我们从来就说，我们经过我们办公室报的时候，我们说同胞们起来，那英文叫什么 ？Fellows rise，Fellows rise 就是说起身吧 ，rise 就是起身。那但是我们一开始就说太阳上升，其实一个人突然死掉，然后又起来叫 rise。那，这个是在圣经里面就有讲到 rise to 一个人越升起来，哦、就是起身。如果是人的话，就是他自己突然就站了起来。那如果 give rise 就是事情引发出另外一件事情，所以那个就是从原因，哦，就是 give rise 引发出那个
allergic reactions? A. Eggs. B. Wheat. C. Milk. D. Fish. E. 图片理解。所以他讲到的题目是，我刚没有注意到。第一部分单选题，说明，请听语音播出的试题，根据内容在四幅。For question 10, which two of the following foods are least likely to give rise? 所以他用到一个是 least， 最少。Least to 好啊，它是用一定要两个答案哦。Least to give rise， 好 ，Iris， 你觉得他讲的 B 跟 2，B 是 wheat 是 10%， 然后 2 是 fish， 对，好，这个 food 是这两个最少，其他应该都是没有都好。To allergic reactions， A eggs。The allergic reaction. B. Wheat. 好，接下来我们就 C. Milk. 下一个哈、哦，下一个就是第二简短的。三简短对话，说明第二十一题至第二十四题各为单题，第二十五题至第三二对答，说后。因为这个我们示范过了，所以我们呢让各位同学听回应选项，然后可能每题播放一次，同学会请听例题内容。好，所以 sample 每题我们先同学先听，正确答案为 C。 好，现在听跟说必须要同时进行，开始第二大题。 Question 11. What would you like, corn soup or pumpkin soup?好，非常好。所以 either 是两者其中、啊、都一个、啊、either 两者皆可，两者之一皆可。所以我们当讲 either 不是是两个都可以，如果你用的是 both 就是两个皆要。所以人家如果问你 A or B， 如果你用 both 就是我两个都要，如果讲 either两个之一皆可以接受。好，这两个，你眼镜有点不够吗？好，你可以往前坐哦。好，又看你在搜寻。好，那这这里还有另外一个叫 a bar of soap， 那个 bar 呢是另外一个我们常见的，它是长条物、哦、所以我们上次在讲文法里面 bar bar 的当动词呢叫做静止。其实这是一种说明的话， bar 它其实有长桌子的意思，长桌子就是把这种东西隔在前跟后，所以 bar 是一个长的桌子，所以你没有办法越过那个长桌子，所以是用来做隔离的 bar。 所以在那个警察局它有羁押犯人，或者那个监狱里面羁押犯人，人就是都会 behind the bars， 所以 He was put behind the bars， 意思就是他被关了起来、啊、因为他是被隔离、啊、拘禁，被隔离起来 bars， 因为你一个门呢必须有好几个 bars， 所以它可以直的长条物，长条物。好，它是东西哦、啊、那我们有一个字叫 band 呢，bandage 就是也是，但是它是长片长的片状物，所以 banner 叫做布条 ，B-A-N-N-E-R 是长布条，所以长长的布条叫 banner。你看到 bar， 那 ban 呢，它也有禁止的意思。He was banned from going abroad， 他被禁止，所以 bar 是什么？实体实际上呢可以
限制你生活你的行动自由。那 ban 呢是虚拟上的，你被禁止出国，有没有人把你围起来？没有，但是你的自由是被限制的，所以 ban 跟 bar 要一起，好，一起去理解。好，那这个 a bar of soap， 各位同学可以想想看说，可能不各位不知道那个肥皂香皂以前是怎么做的。基本上你要做一个长长的那个管，就是类似这弯的一个盒子哈，然后你要把那个肥皂呢，其实基本上是皂基，好，皂基里面如果在过中的化学有机化学的时候，就是它是把有一点碱，然后酒精跟什么东西啊，酸先混在一起，然后慢慢加，然后再加上碱，把它中性化，那个就是造肥皂的这基本的东西，然后你再加上香料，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是要花的时间很少，因为酒精跟那个酸呢其实要结合是很久的。我讲错了吗？有没有错？因为他上次有帮我，你上次跟我这样，因为我，哦，对，我很感谢啊，就是上次那个 Jenny 呢，他提醒我，因为我就在讲说纬度跟经度哈，Equator，EQUATOR， 它从 equate 来，这个叫做赤道哈，因为我对中文的部分并没有那么的认真学习，到他等到我到大学去才发现说，哇，我很多的中文跟英文我是搭配不起来的。所以我觉得那是一个当时教育非常大的失败哈。我念英文念得很好，我中文也很认真，可是我到大学去，我就是在寻求这两个到底是什么关系，然后常常会搞得很乱，所以那时候读书会读得很吹松动主，就是说我为什么以前我们的老师都不告诉我们这些的关系是什么？然后就是每一次就用考试，我从高中进去，每两个礼拜考一次，是三年不变。两个礼拜就是一个次考试，各种名义的考试，所以他其实说穿就是用考试让你习惯了这种考试，所以我们很会考试，但是我们不会对生活不会思考哈。那另外一个叫做 meridian，M-E-R-I-D-I， 这个最念 A-N， 要用 N 哈 ，meridian， 这个叫做经线，那就是经线就是子午线哈，就是垂直的部分，这样讲就对了吧？好，然后 equator 就是分中分的部分，然后再就是纬度，所以我们就有 altitude、latitude 跟 longitude， 所以 longitude，T-U-D longitude 跟的 latitude 这个字 ，longitude 是那个经线 ，latitude 是纬线。好，当然我们就是让各位同学知道一下，它是以Equator 跟 Meridian， 经子线的子午线呢，它是最开始从地球划分之后，地球从这里开始带往西边是新的一天的开始。好 ，Meridian， 好，这个 Mary， 我们应用在什么地方啊？它我有机会，我就想要再告诉你。好，接下来就是这个答案是没有问题啊。A bar of soap， 这个是一块肥皂，其实是一条，因为什么呢？它其实是肥皂，它是做成长长的这个盒子之后，它因为它是液体的，然后呢，你等它已经稍微比较硬度之后，再把它展开来，再切成一块一块，那个叫 a bar。那其实因为你要打开的时候，它的为了要让它比较方便，你做成方形其实不错，所以它是作为圆形，有点圆形，再打开就是要把它分离的时候比较容易，所以它用 a bar 是条状物的。So, 以前的香皂是这样做的，当然工业化的就不一样了。然后再来是还有一个是 achieve， 还有一个字就是 achieve of 什么一管，所以如果是管状的叫做 paste tube 好 toothpaste， 所以牙膏叫做 toothpaste， PAST 就是那种面粉的膏状面粉，你把水跟面粉和成那个就叫 paste， 我们叫做面团叫 paste。 所以 paste 其实是什么，我们做意大利面或者意大利面条那个面粉团，意大利就是披萨的下面那个面包的面粉的基底那个饼皮就是叫 paste。 好，所以你们讲 pasta 就是把 E 去掉加 A， pasta 就是所有的面粉，意大利面粉皮，就是 a tube 一管牙膏，这两个是常见的那个
单位哈，这种同学。好，第二题，508是应该看起来是像电话号码或是房间的号码，好啊，在 extension， 所以508如果是这里 extension 呢，它就是要延伸。那延伸的话呢，它其实有各种的那个可能性啊，就是延伸对我来说经验很多，但 extension 在如果在办公室里面就说我们叫电话的分机，电话的分机叫做 extension， 所以 you can call 272-9575 extension number extension 再加 number 508，所以 extension number 啊，所以它通常都会写 ext。如果你的在名片上面哈，然后就是 508， 就是 extension number 是508的分机。好，所以你找到一个公司，如果用这公司一个代表线，然后里面就有分机线。I told him already, Robert is really careful， 小心。好，我们来请 Joy。Question 12. Can you tell me which number I should dial for Robert?Can you tell me which, 我们等一下会请同学附送、哦、which extension number I'll dial for, 因为为了这个找为了 for Robert,、哦、为了这个 Robert, 我要打几个号码，是三题，现在我们看一下 Kelly、哦、Question 13, where will the welcome party be held?这个没问题。第四题 ，Iris。Question 14. I didn't know you and Alex were from the same school. 哎，题目不是这里。放在这里，啊，在这里。你是说这个 B 嘛，对不对？好 ，That's right, that's right. He graduated. 好，所以 I didn't know you and Moomin are from the same school. 你们是来自于同样的学校。所以这题 B 的部分呢 ，That's right. He but 但是他比我提早一年毕业 ，graduate.所以老师讲这个字来自 grade， 你们在国中的时候学到 grade， 那这个 grade 它是从 grade 这个，所以当我们遇到 grade 的时候就是一级一级等级，然后到了第一字尾就是变成好、哦、这个 grade 这个字可以当名词，我们通常都当名词，那我们其实也可以当动词。好，那如果我们的形容词叫我们会在马上会学的是 graduate， 把一这种 D 后面常常会接一个子音的开头，所以 D 碰到子音会念 z， grad， 子物 ，ju， or gradual， 就是所有的人都是一级一级的，所有的事情都是一级一级，就是逐渐的。然后这个字呢是加上 ate， 然后呢 graduate， 所以这叫毕业。好，那我们呢就从毕业典礼叫 graduation， 把 graduation， 所以毕业叫做 graduation， 老师呢就是把它写在了从 ATE 变成 ATL， 这个同学要常常一起练习，它是一个常见的 ATE 的动词，对吧？然后呢，再来就是 graduate， 它本身有一个意思就是 I'm a graduate， 什么叫 I'm a graduate？ 基本上是指我是研究所，所以这样，所以研究所呢叫做 graduate。你从大学毕业之后，你去研究所叫 graduate school， 因为这个是 graduate 是通常是指一个正式的学历完成，因为中学的学历不算是那个，它就是一个基础的教育，所以你到从大学开始呢，你就会有学历，所以 degree 呢是指学历学位，学历应该写这个学历，还是写这个学历？我们说你的学历呢，是指你的有颁发毕业证书这种，因为我们
台湾并没有这样分啊，就是他们的小学、中学其实并没有特别的一个学历的证明哈、哦，是到大学就会有正式的学历，就颁发学历证书给你，所以 graduate 叫做研究所。好、哦，那么大学生呢？大学生叫做 undergraduate。在研究所之下的叫做大学毕业生。大学生叫 undergraduate、哦、那么研究所你可以用 graduate student 就是研究所学生， graduate school 就是研究所。那如果有机会同学想问我再跟你讲。好，就是这些什么 Question 15 Nice to see you againHow was your summer vacation? 好 ,Iris, 你要附送一下好了，再请 Iris 问的。好，然后我们请 Jenny 回答。Question 15. Nice to see you again. How was your summer vacation? 好 ,How was your summer vacation? 请回答。好，非常好。在第十六题，我们请那个 Jenny 来附送。就会来回答。Question 16. When is our term paper due? 好厉害！所以你们现在高中都有在做这种事情了、哦、就是高中会慢慢的变成了一种就是跟大学的前收、哦、这种训练教育其实是有计划的在做哈 ，term paper 就是很多高中生可以，就是你的某些科目可以这个用报告的方式，好 ，term papers， 但是 when is our term paper？ 这叫做期末报告 ，papers 是文件的意思，文件。那我们中文的翻译叫期末报告，就是书面的文件。那老师其中报告呢叫做 midterm， 中间的期中好，所以期中考叫 midterm examination。好，那因为我们台湾的制度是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的，所以外国通常是期中跟期末，所以 term papers when 我这里老师看看它是单数。Question 16.When is our term paper due? 好，所以 term paper due 是到期，所以知道它是形容词。各位同学要去练习一下 ，When is our term？ 所以 When is your 那个 loan？ 所以书呢叫 loan 是借书啊、哦、，our loan due 这个字哦，不是 due 哦 ，due， 所以到期，它是个形容词哦哈。好，所以这题答案呢，你是说就你吗？好，答对了哈、哦，我们必须要 hand it in， 所以我们的学校老师在发讲义给你的时候，它叫做 hand out。加可以加 s 哦 ，hand out 叫做讲义，讲义的最后面一页两页呢，通常都会写他的这份讲义的那个作业要怎么交。我们交作业呢叫做assign 是指定，所以他的讲义他都会有特定的指定。为什么他这样区分呢？就是说如果他今天用的是一本譬如说小说当作在一个学期用小说当作课本，那小说不会有习题，也不会有作业啊，所以通常他会另外再就是给你一个讲义叫 handout、哦、a handout 交给你，然后里面如果有作业你就要交回来，你通常就可以把最后面两页给它撕下来，然后写这样报告，然后直接交回来叫 hand in、哦、in out。 我们英文呢，你如果有片语 in 的结尾的介系都是副词片语，它的方向反就是 out， 你可以注意去看一下。好，那因为片语现在越考越不是那么难，所以同学，不然我以前都要把
常见考试的偏移大概500个，要教你500个复习，都同学都，但是如果一旦你有复习到这里，你通常就是对那些偏移就觉得很轻松，那但是就是它都会影响你考试的时间。好，那这个 today's paper 是报纸，好，所以报纸的话要小心哦，就是报纸常常可以加 s， new today's papers 它可以加 s 的。好，好。Question 17。好，请 Joy 呢附送。好，然后 Kelly。You went to Professor Black's lecture, didn't you？ 它这一个字 lecture。Question 17。You went to Professor Black's lecture, didn't you？ 不送，再一次。Question 17. You went to Professor Black's lecture, didn't you？ Black。 好，所以这是一个附加问句，对不对？ You went to Professor Black's， 好，布莱克 Black's lecture， Black's 它是所有格 lecture 叫做演说讲演，老师本来是要演讲演，它跟那个演讲 speech 是不一样，但是它的形式 speech 是公开的报宣布，好 speech 公开的演说，但是 lecture 是上课的演说。好像老师现在已经比较不会上课演说，就是站在这里，然后呢有一个讲义，然后跟你讲，可能一堂课你都在听。那 lecture 呢比较，然后它可能就是说作为就那个传统的那个上课的方式哦。现在在大学还是有很多的，不过现在大学一定都在改变哦。Lecture， you went to， didn't you？ 所以这里答案 Kelly。好，关于这个字，我老师给你。informative 的高音在 may， 这个字，对了 ，infer， fer， r， 所以 or 念高音的是有 r， 啊，如果是 or 念低音的是 r， doctor， ter， ter， 然后呢 ，r， infer， mative， informative， informative， 好，这是。那个，因为念 information 的时候 ，ton 的高音在它前面的，对。然后这个字是其实没有到 ton， 所以它是 infer 在第二音节。然后它动词是从 inform。好，这个字呢，我们用到这里的就是，这个是老师是指哈，叫做丰富的资讯。好，就是资讯很丰富的，形容一件事情啊，你可以得到很多东西。你去，你一个东西形容的东西告诉你很多 informative， 所以现在很多的上课呢，有一种上课形式叫 informative， 好，另外一种呢叫做 informational， 所以 information 就是说，我们是让你知道某件事情 ，informative 是很多的尝试你可以学到，所以这差别在这里哈，好 ，informational，informative， 好。接下来第78题，请那 Kelly 附送，然后那个 Iris 回答。Question 18. That is a fancy hotel. How much is the room? 好。It's a room， 一个房间。It's a room， 哈、哦，好 ，fancy 这个字呢，我们讲。当动词叫我喜欢你 ，I fancy you。然后如果讲名字，就是人家很喜欢，就很高级的。它的意思是很高级的、很高贵的 ，a fancy hotel。哎 ，Iris， 你觉得 how？ 他问的是 how much is a room？ 他就 it depends， 这里常，我们用到这个部分来让你知道 depend。我们上次讲 pen 的这个字叫做悬挂，悬挂就是没有 t
停，没有停下来。所以我们知道 pendant 就是我们的项链，然后 pendant 还有一个就是那个钟摆，那个钟啊，你看那个环古古钟的钟，它因为它是悬挂的，所以它在左右摇摆，意思就是不定，还没有定下来的意思。pend 就是悬挂，然后呢 pendant 我们现在叫做项链，叫 pendant 项链，项链的头，项链的那个头，项链的坠子。好，老师已经还好，我今天可以讲。然后 depend 就是你一切都靠着这个挂着的，就是说你是要靠着这个东西才没有掉下去的，所以这叫依赖。我们一般来说第一次学习都学依赖，然后呢第二次我们要学习，因为它不有受词， depend 永远都是要接案，因为 depend 它没有，就是它是没有停下，没有确定，没有稳定的，它都要靠着这个东西，因为它是挂在这个东西上面，所以它就是由什么什么而定，要看你什么样的类型，这叫类型。什么样类型的房间，你要是什么类型的房间 ？OK， 十九，我们请 Aris 来复诵哈。让你复诵，因为我们没有办法知道题目是什么，但是你在复诵过程中，你可以想想看你的声音哈。Question 19. It is pouring now. I don't think Vivian is coming. Lily is coming. Pouring now. Question 19. 抱歉，我通常会打断，好让你没有办法，因为这个是一种。It is pouring now. I don't think Vivian is coming.我觉得应该是 Vivi， 好好的 Vivian is coming 哈，就是那 Lily 呢看起来不是很对哈，然后 it's pouring now， 这个 pouring 呢在做 it pours， 好，所以有一个成语啊哈，啊你讲 I don't think， 他自己觉得我们英文呢像 think 这个字，我们不会把否定放在后面，我们都会把它否定放在前面。我觉得什么是不会，那不会发生的事，可是他会写肯定哦，这我不会有否定句，所以 I don't think Lily Vivian is coming， 好，或者 Lily is coming， 好， is coming 的意思就是说会来，打算要来。 pour 这个字是指倒水的意思，但是倒水我们很难理解，就是叫做它是大雨，倾盆大雨 pour，所以我们说不下雨则已，下雨就是倾盆，意思就是说当一段时间没有下雨之后，接下来通常是有很大的雨水，这是一种古老的谚语。那其实我们台湾就是有这样，现在这暑假都没有什么台风，那所以秋台的机会很大，对吧？好，但是我们因为它的台风都是从东北来，所以我们其实都是在东北下雨哈。好，所以 it's pouring now， 现在正在下大雨 ，pouring， 好 ，pour， 你就可以念 pour， 那。也有人念 over pouring， 那如果念 over 你就要短一点，因为它是 our for， 好，短一点 pouring 或者 pouring urine urine 哈，就是倒水的意思，它的意思是倒水，但是它的但如果天气的话就是大下大雨。好 ，Jenny。好，对，答案是 B。好，请 Jenny 呢准备下一题，要复诵。Question 20. How many hours a day are you online? Question 20. How many hours a day are you online? 第二次就非常的厉害哈。How many hours a day are you online? 所以这个句子是从 Are you online 这个为主要的主句。Are you online? 我们如果是副词的状态 都不会合起来，这是分开的哦。如果是形容词的话 ，online 这是线上的电话，
This is an online call. 这是当形容词。分开，这是把名词当形容词，这个是分开来当做副词。你是在线上，那这个线上以前有电话线，就是在通即时电话。那现在这个是现在是在使用网际网路哈。How many hours a day？ 这是频率副词啊 ，Joy。啊，花就是一天只会花我几小时而已，哈、哦。你有没有想到过这是一个过去式 ？How many？ 这是现在式。你现在都是上网一天上网几小时？我以前只花了一两个小时，现在都花一天一个晚上。格外的哈、哦，所以还有一个可能性的答案，你用 took 呢有点危险。啊、答对了哈 ，I don't have much time for that。我其实没有那么多，因为这个东西我实在是没有时间，我没有时间为了这个东西而花。I don't spend much time for that on that。所以我没有，你如果是 spend 就是用 on， 我没有办法花时间在上面。那他因为这个东西，所以我就没有它不重要，所以我就没有花很多时间去花。所以我没什么花什么时间，它中文中要这样翻译哈。好，老师呢，今天介绍到第一大题的第二部分完成，那我们下次呢，我们再来练习第三大题哈、哦。请各位同学，我们上次那一本讲义、啊、要再拿出来哈、哦。Section 2, Section 3.那么我们今天呢，再继续练习到一个，因为我老师我们上了分词之后啊，哈，然后呢，同学呢对于那个分词的部分啊，其实是有一些要需要综合的，而且我们其实同学知道，在高中的时候，你要么就接受的是单字的挑战，好，要么你就是要接受。那我们上次呢有在讲到这些。介动词加介系词的部分哈，动词加介系词，动词变成介系词的部分。那我们今天呢，我们看一下哈，接下来就是各位同学要看的是下面的这个分词构句的部分。好，公分词构句在这一个191页哈。分词构句呢，主要有三个部分你要思考一下哈，就是它有。这个就有点像是那个数学公式的那种的讲解方式。我过去真的因为它题目其实很多，而且它的智慧有点难度，所以我就把它作为第二次复习。那因为你在高中一上来，其实分词构句是到处都是，而且它就是考了很多，你要一次把分词构句讲得像我们这样的，其实是要前面就已经部署很久。那就算作文的话，同学也需要去慢慢了解，所以我们在做这个部分我上昨天有上没有哈、哦，我是后面要来上的这个哈、哦，所以分词构句部分第一个部分你要知道哈、哦，并不是每个连接词都是可以省略的，因为它如果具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意思，你就很难跟后面的句子就，所以它通常会保留。所以连接词可以省略大概就是几个，因为哈，好、哦哦，如果造成意思不清就要保留，这个其实它是一个你要看看你在读的时候，那所以这些字呢。我们因为了哈，因为是最常见到了啊，当什么事情而在什么什么时候，这个 while 通常都是在长时间，它都跟要长时间都用进行式，长时间的在做一件事，我们通常都用进行式，好为主。通常，那如果它是接两个简单的现在式，它通常就做比较。
while 它是一个比较，所以我们要小心哦。就 while 它的用法，其实在高中就多了。when 呢是当条件比较多，或者是当在两件事情发生的时候的条件。好，然后再来就是我的公告吼，诶，公告脆大嘞。好，在 low 呢是表示一个事实。所以我们当我们后面漏的通常是你要去这样，但是就算这个事实我们也都不见得一定会接受，我们会可能会做另外一个决定，就算是他明天不来我也要去，那这样子他不来即使那 漏 呢就是即使现在在下雨我也要出去，就是他通常讲的是一个事实的条件挂我哈，在 if 是 if 这个字呢，就是如果你适当的话是可以连可以省略哈。再来就是第二个部分就是主词，所以我们讨论三个部分，第一个是连接词部分，我们到底要不要省略，有省略叫做分词构句、哦、啊，不省略呢也可以分词构句，就是主词去掉，那如果是主词不去掉我们叫独立，就是你要小心、哦、就是这两个动词必须要这两个句子如果必须要动主词相同我们才可以省略，因为如果它去掉主词就表示它这个动作组织者必须就是另外一个句子的主词，然后再就是把动词化为分词，我们这样来讲，然后如果逗点跟句子呢是隔开的，你就要逗点要跟，因为你如果把条件分词构句的就必须要隔开告诉你，就是它是来自一个句子的省略，我们逗号都告诉你有省略什么东西的意涵、哦、然后呢再就是have been PP 跟 been 呢这两个都可以省略，只剩下 PP， 但是要小心就是说如果你特别要写的话就是告诉你说这两个动作有先后的发生的、哦、如果只是写 been 呢就是这两个发生的并没有很明显的时间的顺序、哦、明显就是差不多、哦、所以我们告诉你说动词 ing 通常有同时发生的意思、哦、好，那么我们呢分词构句可以在前后或是跟那个连接词有关，好好，老师呢，请同学呢来读一下哈，我们请那个 Kelly 来读一下，这个就是 When I saw Jeff 会省略成这个，所以请那个 Kelly 来帮我们读这个。所以他这用动词 ing 就是说，一看到那个 Jeff， 我就向前了。我们还有另外一种写法哈，另外一种参考的写法就是我们。中文就是一怎么样强调那个动作是很积极的 on 或者是 upon upon 考试常常考这个介系词加动词，所以这个句子跟这个句子意思很像的， 不过呢基本上这个是其实是说他在做叙述的时候我有看到他的时候啊我就过去了，这两个有一点点先后，但是他就是说没有差很多，但是 on 的事情就是说我一看到我冲过去了，也就是说你本来就期待看到他，你本来就期待看他，所以 on seeing Jeff, I went over to shake hands with him. 就是比如说今天蔡英文都要来，你看到他你就空上去了，叫 on seeing Miss President Tsai。那如果是 seeing Jeff, 通常是说因为我看到了我就过去了。好，因为所谓条件。好，再来第二题，假如从远方的用不同的角度来看 ，angle 这个叫角度，所以三角形叫 triangle， 四角形叫 rectangle。好，那从五角形开始呢叫做 pentagon hexagon 就是 GON 就是那个角度比较大的时候，然后四角形就是90度以上的我们就是变成 pentagon hexagon 好就是那个我们以前学的那个数字的五六七呢就开始有学到了，好，就 GON 那个五个角度就是角大于90度的角我们就开始叫 gon GON，好，所以路呢通常都不会有90度，我们路通常都是比90度就是有弯曲，我们都是这种杠。好，如果从不同的角度看那个岩石看起来就像是一个长，这个我们讲卧虎藏龙 crouch， 老虎在睡觉的时候是蜷缩的，因为这样子可以让自己得到最好的保护，卧好 crouch，但是如果卧姿是我们人是平躺向上，我们人是这样躺，对不对？动物是向下这样讲的卷曲的。你们如果看到动物在睡觉的时候，它是四肢都缩着，但是它随时都会逃跑，然后它是只剩下外面的外的皮
露出来，它是这样子是很难是安全的哈。所以卧姿，这是动物的卧姿叫 crouching。但如果人如果也可以，那个小婴儿睡觉的时候，整个叫 crouching， 对不对 ？crouch。好，那卧虎藏龙是一部 hidden dragon， 这是一部很有名的电影哈。Crouching Tiger， 好好，我们请 Kelly。好，其实第三题，好 ，because 是常常被省略的，我们请 Kelly 来下面这个。好，因为非常的忙。那因为一个句子，我们必须要让你用分词的状态。各位同学要讲它为什么一定要用动词 being， 因为我一定要用分词状态来告诉这两个动作呢是在同一件事情或同时发生。好，就是我们一直都有这样跟你讲。那如果你一个片语只是一个片语，可以是副词句子，就是一个附属的片语，好，副词句子，但是形容词是没有办法的。所以 very busy 是没有办法独立一个句子，一定要副词的性状，副词可以有名词来表示副词，介系词片语来副词、哦、所以你就会加上一个这个。那我们就说这种做法呢，英文把动词加 ing 有介系词用嘛，介系词加上一个东西就可以变副词，你知道这个逻辑、哦、好，并不是用中文，而是说如果你知道这个英文文法逻辑，你会很容易就会把一个句子写了解。好，在 after要小心，做 after 这种部分通常就是先 after 后面一定是先 before 后面一定是后、哦、那这个一定是后。所以呢如果你在写先后的时候要小心，就是时间发生顺序，所以它通常用 having 的这个部分、哦、那如果这种分词动词 ing 的，如果否定了前面都会加 not， 所以我们在分词构句的时候我们多了一个 not， 那这个有点像是我们以前在讲不定词的时候 not to 这样的概念、哦、那好，请那个 Kelly。 好，来，就是他要先讲，所以用完成式的方式分词。那因为我们其实英国、哦、have 是有当动词，所以我们才会把 have 分词用来。那英国在美国呢 have 就没有当动词的机会、哦、所以很多的同学读美语就很难去了解为什么 have 可以加 ing， 就是差别、哦、我也是因为到英国去之后才发现，哦，原来 have 这么常常被做动词，好，那它的动词跟助动词是同样，就说我们有学到三个 dare、need、have， 助动词跟动词，那么都同时可以用。好，接下来这个又是一个时代，好，那因为我们主词不同，所以你没有办法省略。如果你把它省略之后，就变成后面这个人去做这个动作。那有时候如果用你如果把这个部分啊，这样就是什么？被干掉，被杀死了，令被干掉，然后他还出去吃饭，他已经被杀死了，好，被就是当呢，就是被干掉了，完结束，他完了，令完蛋了，他还出去吃找东西吃，所以这个是不能的。当你要省略主词，就表示你要借用前面的主词。这个很多同学如果有这个概念，你在高中的这个部分应该最完整的基础已经掌握到。好，我们请那个 Kelly。好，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个比较，我们请那个 Iris 来念一下哈，就是警察追赶一个抢匪，啊，挥着枪，我要开枪，我要开枪哦，好，就警察的动作，请看那个例题，请读例题。好，所以各位同学要小心，就是说，如果你把那个 robber 枪放在前面，那就变成什么？这个抢匪拿着枪。逃，对不对哈？就是要小心，所以这个表示它的主词是要用 common， 所以当你用这个时候，你的主词必须要是合理的人哈。那第二个，这个警察在追着一个抢匪，这个抢匪呢，当时正在各位都同学，你这个差别，我们要讲说有逗号跟没逗号的差别。如果有逗号，就变成分词构句，主词就是 a cup， 然后它这里没有逗号，就是指什么 that waved a gun。That 是指那个警察，那个抢匪。所以如果你有了逗号，这个句子变成什么？一个警察正在追逐挥舞拿着枪的抢匪，那就不一样了哦，是抢匪有枪哦，啊，警察有没有枪我们不知道。好，好，那没有这个逗号的时候，就表示它是
形容词子句的限定用法，就是一般的抢匪不一定有枪嘛，所以它限定有枪的抢匪。好，那这个差别就是这里。好，例题的部分请。好，所以各位同学，你如果这个主词你放错了，它就会表达不同意思。好，我们在练习这个测验哈，我们请那个 Iris 来做第一题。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tunnel 呢，叫做隧道。哎，隧要怎么写 ？Jenny， 我只知道有一个这样，然后是这样吗？啊，哎，我昨天写不出来，我今天写出来，好，我已经到了一种岌岌可危的。隧道就是地下的通道，好 ，tunnel 通常是我们人类是从什么地鼠，从那个某些动物上面学到的，就是地底下的通道，像金门啊，老师去拜访金门的时候，金门就是它外面是花岗岩，就是那种花岗岩的石头，所以它很适合挖地道啊。金门就是上面就好多条地道，它都会这个金门哦，好像地道有时候还摆摊的哈，但是如果你去参加节庆的时候，它其实都会。下面的话，路标、通道路标，你往这边去是到哪里？往这边，好，如果你有参观过金门，就会看到那么通地下道，因为上面以前打过炮战嘛，哈、哦。Between England and France， 啊，当一那个地道都不是那种很浅的，不是说在地面下，一公尺、两公尺，不是哦，在地面下都好几十公尺，是很低哦，好，所以它的通风设备要很好，不然它会窒息。好 ，connect 是连接，好。closely 这个字呢，好，更密切。各位同学，我为什么不叫做近？因为 close 本身就可以当形容词或及副词，这个叫做近。We are close friends， 因为我们很熟，我们很常常在一起，叫 close。好，当形容词的时候，副词的时候叫做近。所以当我们讲 that was close， 哇，你这是惊险的，对不对？一辆车子跟一个差点相撞，好、哦，叫做 that was close， 哦，那就是千钧一发。我们在讲 close 的时候是指，哇，差一点点就撞，就发生了。那 close 不是，它叫密切，密切就是这种事情发生很频繁。各位同学能了解吗？老师要趁这机会来讲，从个句子哈、哦。所以说，这个英吉利隧道呢，就是英国跟法国之间，使得英国跟欧洲大陆，好，所以我们现在叫 mainland China， 中国大陆叫 main， 不可以 China mainland 哦 ，mainland China， 好，我们是叫做陆地，主要的陆地，好，这样可以了解，来，那这个部分呢，老师这里有一声哦，要念 ta， t u ta， n nail tunnel， tunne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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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字哈、哦，就是你当你有两个母音的这个 n 要借给后面，所以 tunnel 这个字是 t， 好、哦、tunnel， 好、哦，我们最好不要念 tunnel， 那 tunnel 就变成有两个 n 的声音，好、哦，再念得好 ，mainland China connects。所以这题老师不太清楚你是选哪一个哈、哦？这个答案呢？因为这个 tunnel 是被建筑在好、哦、好。第二题，我们请 Jenny 来看一下哈、哦。diagnosis 这个字呢是 gno， 这个字呢 gno 其实是 no 的意思。我们还有一个字跟它很相近，叫做 recognize，recognize。I-Z-E 这个字也 C-O-G-N-O 这两个字都是 know 的意思，知道，所以我们这叫认得，我可以再认得你，叫做我知道的意思、哦、C-O-G-N 跟 G-N-O know， know， 好，所以 diagnosis 叫做诊断，诊断就是医生啊可以看得出来是什么疾病，好 ，patient 是病人，这个是中文的这个、英文意思、哦、所以我们请 Jenny 呢猜猜看哈、哦，在很多时间研究了病人的什么，好、哦，医生终于
做出了诊断，用 may 猜猜看。Diagnosis， 好好厉害，你的智慧已经到了这个 B 了。 Symptom 就是来自 SYM， 它其实是从 SYN 来，各位同学要先从知道，所以很多的字原始是 SYN。 那为什么 SYM 呢？你就当它后面呢遇到了 B， 遇到了 M， 遇到 P 的时候，它就要改成这样，这样子发音才能够，我们叫音变，发音的变力。好， N 改成 M 其实是发音的变力。好， symptoms， 那 term 呢就是疹子，一颗一颗的。那一个人生病的时候，起初全身会产生一些疹子，是过敏现象或者是发炎现象。那如果医生就是根据这样子跟他过去所诊断的有相同的，所以这个字叫相同的疹子，我们叫症状。好，症状好，分布，疹子有大小有分布。好，那这个字呢来自 confess， 因为它都对了，所以老师是多嘴了。Confess， face 是说，所以我全部都说出来，我叫做坦白，或者是像我向一个女生告白 ，confess 都可以。告白就是说那种全部的实话 ，confess 叫做，所以像教授叫做 professor，face 很会说话的，很会叫的野兽教授。好 ，confess professor。好 ，protest， 我先。测试你，我之前先有告诉你我要去测试你，我们叫做抗议。好，那这个字叫做 qualification， 是来自 qual 是相同， qual 它是相同，两个相同的意思，同的意思，所以我们有 equal， 那 qualification 是资格，所以你跟我要求的条件有没有符合相同，就是叫资格。 好，所以我说 you have the qualification as a goodScholar， 你有一个 qualifications 是一个资格，就是你的很多东西的性格很相同。As 作为一个叫学者，好，非常好。这个是单字哦，所以我们不算是考你文法，再请你下一题哈、哦。所以虽然很靠近，equator 出现了哦，赤道。Rwanda 是非洲的一个国家哈、哦，它最有名就是它有产钻石哈、哦，啊，也很麻烦，就是因为钻石，就是让它变成一个杀戮的国家。我们真的叫做 blood diamond。血钻石、哦、ranging from 它的这个 range 呢是范围。各位同学很厉害的事情就是它叫做范围，它没有受词，所以它都必须要有一个介系词、哦、范围，就 range 就是动词哦，它当动词也可以，也可以当名词，范围不及物 哦。在高度呢有1500到2500，它所以它使得这个它虽然很靠近赤道，但是因为它的高度比较高，所以它是可以让它的温度呢，就是很宜人的。好，试试看 ，Ruan， 这个 Ruan 的，再来讲。老师在这里感觉到你用 fifteen， 你是用这里好像没有 fifteen 或 fifty 这样感觉哈、哦，你 1000 是对的 ，500 吧哈 ，1500，2500 in height， 这个字呢其实是 h-i-g-h 的名词，我们再同样的再告诉你，像 weigh 叫做 w-e-h-e-i-g-h，weigh 是称重，好动词，它的名词叫做 weight，how much is your weight， 你的重量是多少？好，这老师提醒你，它其实有共同。然后这个字呢 ，temperature， 这样就可以了。那这个字是念短母音，为什么？因为它本来是 please 这个字当动词叫做使人高兴。那么当它加上 ant 多一个音节，它通常会变短，所以要念。EA 的短音 E，
pleasant， 好，念得好，你的字念得训练很好，所以 pleasant。 好，所以这一题如果是我们用，你如果是用 locating 的话就要小心， locate 是个动词，有 ate 动词，它是有受词的，但是它没有受词，所以它不太适合。 locate 这个字叫做位置，没有错，因为我们有学到 location， 但是它是没有受词，所以我们什么，它被放在这里，所以这题用 she located 的，好，是比较适合的。Although it is located to， 它是位置在那个赤道的附近。好，好，因为通常就是热带嘛，因为它的温度，因为它的山很高。好，这个部分。第四题，我们请那个 Joey 哈 ，football， 它 football 的那个球迷呢，它是一种情绪上 emotional 的参与。Involve 是相连、相关联的意思。Involvement 这个字呢，我们在高中很快就已经学到了。Involve 是含的意思哈 ，V-O-L 我们就叫嘴、口。那其实它当动词就是含着什么 ，vow 包含的意思。好，所以含了进去就是跟什么人相连在一起，我们相结合的时候。Involve、哦、所以相关联，所以这种情绪，因为下面运动员在打球，他们就是情绪跟他是一种，就是他赢或输的时候就是叫 emotional involvement。 好， while这个句子呢，哎，你用 been 只有接 watch 的，那这样子就要小心了、哦。Football fans 就是球迷是什么？被看着 ，been watched 是被看，这是被动哦。乖乖哈、哦，球迷被看，应该什么？用 watch 比较啥？当 when they are watching the game， 看到怎么样？好，所以再用 a。就是第五题 ，handwriting 这个字是 write written， 所以这叫手写。这个 written 呢是指信，是被写。哦，那这个信呢，它其实是在信，它被放在信封里面，哦，穿越过很多实际上的空间 space。哦，第一个它在邮局里面的，它在。邮筒里面叫 mailbox， 所以它首先会放到邮筒里面，然后会再放在邮车 mail 这 truck 和 vehicle mail truck， 然后送到人家的 mailbox。 对，它被放在信封里面，然后旅行在实际上的空间。它其实在讲说跟 email 就是它没有这些实体的空间啊，从一个地方 from one place to another。 好，我们请 Kelly。That's right。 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不管是手写或者被打字，好，这些信好都这样旅行。好，第六个好，这一样好，红火蚁这个部分呢是非洲来的。好，红火蚁就是我们如果到那个幼儿园，它真的很大只，它比我们台湾的原生种的小红蚁还有很多年前，就是前五十年前就随着五六十年前，随着大陆的人来，大陆很多人来嘛，然后大陆的东西就大陆的黑蚂蚁就进来，所以在五十年前左右就有一次发生，我们台湾的生态上面很多的黑蚂蚁就抢走了我们原生的红蚂蚁，小红蚂蚁。我刚刚我昨天又被红蚂蚁搬了一些东西走。好，那在这二十年之间，因为很多从非洲那边的来的商品，好像咖啡。他们带跟着咖啡进来，哇，好大只，又开始把这个原来我们这里的又侵略了哈，所以红火蚁它会引起很多问题。他们建造了 colony 呢，我们叫做殖民地。殖民地就是他们的人搬到这里来，叫 colony。可这很好背哦。首先各位都知道它是从 car， 再来是 long，
去掉 y 加 er， 可我们讲 alone 就是独立，单独一个，所以它是一个独自的一个殖民的一个帝国哈、哦，所以它也可以叫做他们的蚂蚁帝国殖民地哈、哦，大英帝国，他们接在全世界各地都叫 colonies。哦、它只是去掉一加 y， 表示说它是抽象名词化，所以 colony、哦、那殖民帝国在这里可以当 s、哦、在 special， 在很 precious 珍贵的。我们之所以讲农地呢是很珍贵，是因为各位能够种出好我们想人类想要用 的植物呢的地并不是那么多，很多的国家其实地方都很偏向英国，英国整块地啊都很那个都没有什么营养，所以只能长草，所以他们只能养牛，他们种不出什么东西来。好，养牛养羊 invade 这叫侵入，它 不然、哦、它是从 in 加 vad， 他们 vade ad 是动词字尾、哦、所以侵入这些谷物，因为这个谷物 crop 呢是我们种植我们要吃的东西，谷物我们要收成的 crop， 我们要收成的，所以像玉米啊小麦啊白米啊，我们的东西就叫谷物，玉米啊高粱啊。而在这个时候 for insects underground， 这个是他们其实去找那个土地上，因为很多地上的那个昆虫跟我们跟这些植物是会他们会钻地，有没有，他们是要去吃这些昆虫 insect， 昆虫也很好背哦，昆虫是节肢动物们，所以但是它身体里面有分好多片段片或者段 sect，就是一片一段，然后也有这个介绍。来，我们请 Kelly。Kelly， 对。好，非常好，就是他们在寻找 search 这个字，好，叫做搜寻。我们应该讲说他们就不断在找寻、哦、这蚂蚁很厉害，搜寻这样到这到这个目前、哦、光是这个月、哦、我的食物所有的食物都有被蚂蚁找过，不管它是在哪里它就是有办法去找到，那当你看到它旁边有几只蚂蚁就表示它已经要准备去通知它们同僚。好，摄取这个字、哦、因为很短，就是所以各位同学要稍微用心一下，想想看，说怎么去把这个字叫搜寻找 search， 在黑暗当中 ，I search for something， for search for the 那个 switch of light。第七个，天气允许的话，这个 permit， 当到动词叫做 permit， 当做名词叫 permit， 许可证 ，You I have a permit to enter。好，我们请 Iris。天气允许后，朋友跟我就会去 go bungee jumping。好 ，bungee jumping。原则上哈、哦，老师没有特别研究，因为这是我从来没去干做过的事情哦。它基本上就是把你的双脚，它还不能够分开绑哦，分开绑很危险。它是极限运动的一种哦，就是我们讲每次讲极限运动是很不容易，很容易就会出人命。它把你双脚绑住，然后它就用软垫子把你绑住，而且要绑很紧。然后你就站在很高的那种，譬如说高空的桥或高空的悬崖。好，前些日子就有一个雪头，我们台湾就是从悬崖这样子，然后往海里面跳，通常都在东部嘛哈。跳下去的时候，他不慎呢，就是撞到地下面的那个地，这个切山壁上面，哈，脑震荡，就还没有跳下去就已经死在那边了哈。那他是一个很容易啊，那很多人就是有那种坐直升机啊，就是跳，然后因为你跳到一定的程度之后啊，那个绳子总是会用完，然后他就会给你拉扯，然后你就会想到那种从空而降那种的那种，那为什么不用做滑翔翼呢？或者不用降落伞啊，降落伞还有被打开的那一刹那，降落伞哦，你像我在空军的时候，我有偷跳降落伞，你从那个，不过我老师没有真的坐上飞机上去，我只是从很高台上那跳降落伞，好、哦，那个很惊险，因为高台不可能多高，就只有十公尺高，所以你首先要爬十公尺爬上去，然后背那个降落伞带，然后呢，再来就是你其实
它上面有一个轨子，所以你跳下去的时候，你离开它，就是你身上就一个，那它就前面有一个，就是有一个轨道，然后你跑，你就往下跳的时候，那轨道它就是勾着你的那个降落伞的打开，所以你跳下去的时候，它就是帮你打开，那你跳下来就会突然就来，然后突然之间你，我们当时是背着哈，所以你会明显的感受到你的背部被扯住，哎，我这样子扯住呢，哦，很痛，而且为什么十公尺的十几公尺啊，我记得是十几公尺。这样子你就几乎它打开瞬间你就已经落地了，所以那个着地的力量很大。那如果你是那种 bungee jumping， 就是它下面是几百公尺，哦，叫 bungee jumping， 我只能说跟你讲，哦，就是高空跳伞那种东西，哦，那它是绑你的脚，然后拉你的脚，所以你是倒被倒拉着。好，欸，我们轮到谁？先你吗？好，欸，Iris， 你念过吗？念过。好，这个叫做你是用 permitted 还是 permitted？还是还没念，念完了。我没有，不对，我没有听到，我们在写这个哈，哦。这个答案应该是 permitting， 主要是哈，哦，这个 permit 它用法是 permit， 甲允许乙 to 做 something， 这个是如果是甲，但是因为天气是没有办法让你，而且你也没有受词，没有允许谁，所以。它是主词不一样，所以它就不做不及物，所以不及物的用法就只能 permitting， 天气许可的话，好 permitting。 第九题 squeeze 是挤压，挤在一起或压在一起，挤压的意思 squeeze。 好， Jenny， 那个通常跑车是车身很小，所以你要进去跑车的话，你要去挤，这个叫挤压，把自己的身体挤进去这个计程车里面，它就注意到那个非常闪亮的内部 interior 哈 interior。那这个字呢，我们要知道，顺便知道说它的外部叫 exterior， 至少 terior。好，那这个字呢，它是有一个拉丁文的比较级，所以它有分外跟内。比较里面的部分叫 interior， 好，那 exterior 就是外部的。好，然后呢，我们还有一个字呢，就是从 material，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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ria，ia， 所以 material 叫物质。所以它呢是物质的内外部，哦，所以 squeezing。 第九题，Joy， 在那一天，这是副词，哦，我的家人就做一趟旅行到的这个小岛，天气因为是很好，所以我家人就做了一趟小旅行。好，各位同学，这个是法语，所以你要念 tour。 好，法语第二个字，同学在这个时候常常会有遇到这个困难，就是到底发音该怎么发，因为你已经学到很多高级的智慧，用到法语外国字就是高级智慧，因为什么，外国人也是都是在成长到一定程度才会开始去用外语。好，所以 tour。 好，那这个字呢就是巡回观光，就是绕一圈甲地到乙地，然后再到丙地，然后呢再到丁地，然后最后呢才回来，这叫做观光旅行，然后或者是团体的观光，哦，只是来看一看而已。好，所以这个句子你答对了哈，哦，because it was fine， 天气很好，我的家人，他留了这个主词是必须要留的。那这个句子呢 A B 跟你如果用住的话，你就要告诉我这个句子是怎么结构，因为它其实看不出来有结构。你可以用 it having been， 因为它跟完成式才可以。那问题就是来了，这个时间跟这个时间必须要先后吗？
如果有你有好，它这个用 that day 是同一天，所以没有办法用 it haven't been fine。我们用过去先发生的时候才会有完成式的分词，所以它就是没有连接词，所以你不可以选 A 跟 B。第十题哈，这个叫 recognize， 刚刚叫认得、认可、认得。可是各位同学还有一种认可的意思哦，认可就是我承认你，好，我许可，我认可都是这种高度。比如说，你常常就跟某某，你跟就是，哎，这个叫什么情节呢？就是你的长官啊，哈，就是你的长官啊，你的上面哈，就是跟你说一话，你说我就知道你根本就不认可我的能力，你瞧不起我哈，你这样的。然后他等还没等你讲完，他就赶快说 I recognize you， 什么意思？我非常的。肯定你哦，肯定，我是认可你的能力 ，I recognize your ability。好，他会马上就，因为呢，他觉得你好像对你的认知有一点认知，然后有一点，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用法哈、哦。那认得就是我在看到你，我会记得你，所以 recognition 是骨质的认识 ，know 的意思哈、哦。那有机会我们再把那个它的结构讲给你听。啊 ，Mary 的天分 for 音乐哈，他鼓励他去当一个哈，哎，这个你到谁了 ？Kelly。好，你是用 A 哈 ，recognizing， 因为它是主动是 jump 的行为哈，因为它是认可，好认可的意思，在这里就是肯定的意思。那第十一题。哦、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样 ，my satisfy 是它的动词，它这里没有 i f y， 只有 f y， 那个它从这个哈、哦、就是满足，所以事情或人通常不，我们不用人，事情满足某人，所以它其实是一个情绪动词，好、哦，来使人满意，或、哦、者、就是不满意 ，turn paper， 所以它是被动哦，因为它是 please， 所以。它如果是一个情绪动词，你就要知道用 with 事物，这个叫这个 term paper， 我们叫期末报告，对不对？期末考叫 term exam。好，试试看 ，Iris， 你试试看有加 not 的。啊，对了，你如果知道它是一个情绪动词，你就会知道它必须要使用 being satisfied， 否定要在 not 在分词的前面。好，非常厉害。就如果你能够这题答对，你大概已经完成到很后面的部分了。好，在 Jenny 这里呢，用到的是哈、啊、BC 是 before Christ， 就是在这个字我们常常用得到，就是西元前。这个 Christ 是耶稣基督的意思。好，那 Christ 就是指国度的掌权的意思。Christ 在基督出生之前的四千年，好，传统的中国喷笔墨画，没有喷泼墨画，发展连续 continuously。好，试试看。这个发音能够少见的很少失误哈，真是了很厉害。好，那 continue 这个是怎么背呢？其实就是 come 全部 T I 呢，是为了要接某个原因，都是加 I 啊，不然呢，它其实就是好在就是 new。各位同学，它其实是 N U， 这个是 new， 是 N E W， new 这个字尾，这个是动词字尾，所以 continue。Continue 都很短啊 ，continue。
continue 那这个 new 就是我们继续做新的，连续一直在做新的，就是不断 continuous 就是一直都在走，一直在继续啊 continuously 这样子哈啊。这个字其实也可以 continue 去掉 e 加 l continue， 所以 continue 的意思跟 continuous 差别就是在 continuous 是不同的事情一直在那去做， continue 是这个同样的事情一直没有变啊， at all 跟 us 一个接着一个，一直接着不停。所以下雨的话，如果是说下又停，停了又下，就是 OUS。如果持续都没有停，就是 continue， 对吧？好，在一段时期的，好，就中国的笔墨画，泼就是水彩画，哈 ，brush， 因为这个是墨，这个是画笔，就是毛刷的画，画笔就是毛刷，哈，因为外国人是用刀子把那个油墨涂上去，那台湾中国是用那个水彩。哦、就是 brush painting。 13题就以、哦、天气是理想的、哦、来参与 engage in 是参与，来请练习一下。这个字再加 o， 这个字 idea，ideal， 啊 ，outdoor 是户外的 ，activity 是活动，哦，这个我们中学的时候都有哈，所以 idea 这个字哈叫做想法。你的想法全部都好棒，那就是太理想了，啊，就是它只是 idea 加 all， 所以什么东西都是只是想法而已，就是都很完美。那实际上我们生活当中就没有那么多完美哈，所以这叫理想，完美的。这个看到这个 l 就知道它是形容词，好，所以这题答案是 B 没错哈。好，接下来第14题，那个 Kelly 哈 ，Madonna 她。我们这个叫 hit the chart， 就是顶，好、哦，就是爆表，就是它那个受欢迎程度往上攀升，就爆表。那我们中文呢讲到说，哦，它的人气爆表，就是这个意思。哦，这个它不是这个表，是这个码表，好、哦，码表的表，好，那 chart 是图表的意思，好、哦，因为它当时就是。突破在30年前，一个女歌手，然后把胸罩穿在外面，然后在里面，她其实是一般内衣是穿在里面，结果她是把内衣外穿，然后我还是有穿漂亮的华丽的衣服，只是她外面就是有一个胸罩，所以 bra 就是胸衣，好，就是受到了全球的 full view， 整个都拿出来给她看，她不是露出来，是直接把内衣外穿，好 ，virginity 叫做。童真、哦、好，这个老师就有机会再解释了，他来自 virgin 处女，好，哎，这是 Kelly 吗？嗯， virginity 非常好，童真处女的意思。在第15题，Iris， to hell 是叫，因为没有计程车可以叫，去招揽的意思。哎、欸，我要需要车子，我不得不走路回家。嗯，念得非常好。所以基本上呢，老师呢已经跟你们去练这个分词构句，你的分词构句的底子大家都很厉害，就是你已经可以去嗅到，剩下就是说你随着单字的部分，我们不断的给你提醒，让你可以做哈。老师，我想这个部分，那剩下就是各位同学呢，你要自己做做看，
然后我们下一次呢就是要做这个，我们下次这个部分呢它叫准分词、哦、老师跟各位同学稍微讲一下，我们就是所谓的复合字的形容词，只是说复合字的形容词它有很多的成分，判断它是什么词的都是在字尾，所以这次是我们在高中的时间有非常多的复合字形容词，它有一些规则，这个我要跟你讲说，你如果这个可以学会的话，另外一题别人不会的你就有可能会对，然后呢这个基本上在用的状况是这样，让我们下次讲，然后它有动词 ing 的时候、哦、还有过去分词 ed， 它把它成就把它分开来，还有它副词，如果它是最后面是过去分词也是形容词，这些都是形容词的结构，所以我们叫复合字形容词 PPOING。 那这个部分呢其实稍微解释一下，你有的能力可以分析，你通常都判断对，那最不要做就是你有看过才会，没看过不会，那就是就比较觉得不稳定、哦、好，那老师呢这里我稍微念给你们听一下，让你们自己可以做、哦、这个字是很这个是有很非常好的一个叫做布拉格、哦、因为我们先前捷克的首长议长有没有才来拜访，他们把我们当成国家来，我们觉得很高兴，就是有人开始认为我们是一个值得拜访的国家。Prague， 布拉格是捷克、哦、那捷克就是以前的奥匈帝国、哦、啊，这是奥匈帝国要大很大，然后他在第一次世界大战之后就是严重的分成很多、哦、国家、哦、然后也因为不奥匈帝国的分裂才造成了那个德国的那个问题、哦、所以 the capital 叫首都，布拉格是捷克 Czech， 各位同学这个东西、哦、Republic 捷克共和国 Czech， 这个 CZ 就是这个是捷克语、哦、捷克语就类似德语、哦、所以 Czech Republic 这是首都、哦，老师只是解释一下 It's very beautiful city on both bank， 就是岸河才可以有河岸哦，海岸就不能叫 bank 哦，河岸叫做 bank of the winding， 就是 wind 是蜿蜒的，这个字要念 wind， I 的长音、哦、蜿蜒的 river， 这个字 V 在欧洲都念 W 的声音，所以这个 V 呢它其实要念 W 的声音，所以我们才讲呜沃达瓦河 River 沃达瓦，因为它就是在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河岸哦，它所以在那个首都里面有好多旧桥，那个就是等于是有点像是国王他的，它是从以前的皇宫所发展的，所以等于是国王的花园啊。Prague 它就像是一个 open air， open air 是就是天生的，或者是那个什么开放的一个博物馆，也就是说你走在这个布拉格、啊、布拉格呢你就是在等于在一个博物馆里面，因为它到处地方都很漂亮。 它告诉你原因呢 with some 这里叫做大约是它是特定的啦，可是我们不想要跟你把确切的数字讲出来、啊、600 years of architecture 就叫建筑学，Architecture 是建筑物 ，nearly untouched by natural disaster war， 在第二次大战唯一没有被破坏就是布拉格哈。The city retain 是依然保留很多它的中古世纪 medieval。老师先讲 medi 就是中间 ，evil 是邪恶，所以中古世纪是因为它是一个。没战争频繁、哦、没有成长，没有进人类没有进展的、哦、外观外貌好，不管你去哪里都有罗马时代叫 Romantic 巴洛克，因为这是艺术的结构，你们老师你们学校如果有教艺术史，他就会把古代的艺术分为罗马的时期 Romantic 就是通常在雕塑方面 Romantic Baroque还有 Rococo 是洛可可、啊、就是三个艺术时期 styles they were popular hundreds of years ago all of them successfully the destruction 他们都很成功的怎么样，这个叫做 destruction 叫破坏、啊、战后的重建的破坏，就是你战后之后啊是不是很多残垣断壁，那你是要把它推倒
那重新做一个，还是你要回复？回复的花了钱跟时间，要很久。那德国他们就是，我觉得德国伟大，他们战后他们全国几乎全部都被炮弹给打坏，可是他们是从在旧的地方去，然后把一些旧的东西，所以你看到德国很多的博物馆、很多的建筑物，它都有黑，它的一个面墙都有黑的、白的，为什么？它就是把原来倒下去的地方再放在它，依然它的保留、它维持再重上去，所以战后的重建所造成的破坏 ，and remain unchanged while the Iron Curtain， 这个 while 中也出现了，就是说相对的，哈、哦，这个叫铁幕。铁幕这个这一字这个字呢，是那个柴契尔夫人。柴契尔夫人是英国的，曾经有一个首相，就丘吉尔首相之后的柴契尔夫人呢，Mrs. 啊 ，Madam Thatcher， 柴契尔夫人，她用的叫做共产国家，就是一个铁的栏杆，她把人民的自由限制住，人民不可以随便出来，叫 curtain。curtain 我们其实叫做它的真正意思叫做窗帘。好，所以我们中文叫铁幕，铁窗帘，让你没有办法看得出去外面，别人也没有办法看得出来。Still in place， 就是他当时，就是在以前的时候，这铁幕仍然存在，就是在共产党，这个叫念 communist， 共产党员，共产党的 communist， 共产党 communist， 好，那加上 ism 就变共产主义了。共产党政府仍然是当时在，好，所以仅在这种情况下，布拉格所以在那个外国人的拜访是不多的啊。但自从1990年之后，所有事情就改变。1990年，布拉格它就变成了我们现在最受欢迎的那个，因为你到德国去，你一定德国旁边就是维也纳，好，你一定会去维也纳，因为音乐之都嘛，啊，维也纳有很多的艺术。然后维也纳的北方就是捷克的那个首都布拉格，所以他你到维也纳，他就会说往北60公里就是好、哦、布拉格，好、哦、通常都会去，好，所以 in Europe attraction， 好，这个部分呢，我们让同学试试看，然后呢，我们有机会再检讨，应该不难的，同学，好，所以我们就等到1930、1940，好，我们今天总共复习到这里。那各位同学要做的是1950到，老师刚刚讲的这个部分哦，就是你可以练习的是复合字。另外的讲义，另外发的讲义呢，就是1950到1970的复合，啊，是这些重就不写了哈、哦。复合形容词，好。那我们听力呢，就是请。我们下一次就是会再从第三个阶段哈、哦，那这段期间里面呢，你们都会经过一些学校端考什么东西的哈、哦。那因为我们不太可能会去把同学的课本，因为同学课本其实都片段，它就是为了要让你欣赏文章，所以我们就是会告诉你说，你们在考试的时候会碰到什么样的挑战。那因为各位同学。